在中国，原来除了重庆的洪崖洞，南京都有个地方可以体验宫崎骏电影《千与千寻》的奇幻场景，讲紧的就是位于南京栗水区的石胶湖。石胶湖是南京最大的天然淡水湖泊，面积大概200平方公里。随着石胶湖特大桥轨道桥在2017年底通车营运，成为了连接栗水区和高淳区的跨湖通道。这个被誉为碧水共长天一色的石胶湖，很快就在网络爆红，甚至被形容是南京的天空之镜。到石胶湖打卡，一定要搭 S9 号地铁。这条地铁线的明角站至到团结围站会途经石胶湖，搭地铁在湖面上飞驰的时候，可以轻松地将海天一色的绝美景致尽收眼底，就好像置身在《千与千寻》里面的海上列车一样，碧蓝的天空和清澈的湖水融为一体，令人分不清究竟哪里是个天，哪里才是个湖。相信大家一定会看到如痴如醉。不要以为日头上湖才是最靓，其实好戏在后头。夕阳西下，傍晚坐上 S9 号地铁经过石胶湖，太阳的金黄色余晖洒落在蓝色的湖面上面，随着光线反射，四周围都会被热情的色彩覆盖住，别有一番景象。除此之外，每年秋冬时分，很多候鸟都会在迁徙的途中飞到石胶湖停顿休息，为这块天空之镜形成一道独特的风景。